大家好，我是 Christina， 欢迎回来我的频道。今天这一期视频给大家看一下我最近刚刚改造完工的工作台。变成自由职业之后呢，我的工作地点就是家。有很长一段时间我都是在家里的客厅办公的，对，就是在我们家的餐桌上。久而久之呢，就发现了很多的问题。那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家的客厅的光线不太好，如果把所有的门窗都关上的话，我们家客厅是没有自然光线的，所以整一个环境就是特别的压抑。第二个问题，因为是餐桌嘛，然后又是在客厅，桌子上呢就会时不时的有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在桌上，所以我每天的工作的环境就特别的乱。那时间长了之后呢，就发现其实在那个环境下工作会让我的情绪受到影响，会让我觉得经常打不起精神。所以呢，我下定决心要把我们家的侧卧改造成我的一个办公室，把工作的区域和生活的区域区分开，让我的工作效率可以更高一些。那经过半个月的物品添置呢，最终就是大家看到的现在这个样子。那今天这一期视频呢，就打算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是如何改造我的办公桌，以及过程中发现的一些比较好用的，我觉得可以值得推荐的物品给大家。那首先把床拆了之后呢，第一个买的就是桌子。当时考虑桌子的时候呢，就毫不犹豫的选择了升降桌。其实现在很多公司都已经换成了升降桌，因为其实长时间的久坐办公会引起腰痛、颈椎痛，就是全身上下各种不舒服。有了升降桌之后，可以随时选择站立办公。我买的这一款升降桌，它是一个叫艾特屋的牌子，然后这个牌子应该不是那种就是大家市面上都知道的一个品牌，我觉得算是一个比较小众的品牌。我选它是因为当时看了一圈之后，我觉得它的外观是我想要的类型，然后再加上它的材质真的是特别好。虽然说它有点小贵，但是收到实物之后你就知道为什么它那么贵。它的桌面的材质是那种岩板，那岩板它就可以防刮耐磨，然后又耐高温，所以这个整个质感就特别好。然后它桌面是那种大理石纹的，就是女孩子都喜欢的那种，就是拍照很好看，很有 ins 风的那种风格。然后你的手放上去，它的触感也是特别贴肤的，很舒服。他们家的服务也很到位，就是我收到货的当天就有一个上门安装的师傅帮我安装了这个桌子，就根本不需要我自己动手。对，然后我记得当时就是安装师傅问我这个桌子多少钱，然后跟他说了之后，他就说啊，难怪，他说他装了那么多升降桌，发现我这个质量是看起来最好的。对，所以我是还蛮得意的。使用起来也是非常的方便，右下角有一个按钮可以上升下降，然后边上还有4个记忆的档位，就是你可以记一下你4个不一样的高度，所以其实2个人都够用。如果有2个人一起用这个桌子的话，可以记下2个人的站立的高度和坐下来的高度。然后这一款是双电机的，双电机的意思就是它两边都发力，上升下降的时候就特别稳，真的是很稳到我桌子上的那个摆件，平时就是碰一下就会掉的，但是我测试了一下，就是放在上面它都不会动，就也不会掉下来，所以真的就是很稳。上升下降的时候也没有什么声音，几乎是静音的。然后我现在每天的状态就是吃完饭可能很撑的时候，我就会把桌子抬起来，然后到站立的模式，然后吃完饭就可以站立工作1个多小时，这样子也可以缓解一下我的颈椎，也可以就是消化一下我的肚子。对，我觉得真的升降桌太香了，大家一定要去买一个升降桌。买完桌子就开始挑显示器啦，毕竟还是要长时间的盯着电脑。在家办公呢，这个笔记本的屏幕对于我来说还是挺小的，所以我就选择了明基的这款显示器，然后它的型号应该是 EW2780Q。它是27寸的。选明基的主要原因是因为护眼功能是他们的强项。护眼对于程序员来说，或者是我现在每天就是剪视频，要每天面对密密麻麻的视频代码，就是还是蛮有必要的。这款显示器它有一
一个智慧调光的功能，可以根据你所在的环境光源来自动调节你屏幕的亮度，然后你也可以自己去调试你想要的效果，它还是挺多功能供你选择的。除了办公场景，它还主打影音的场景，平时看剧看电影的时候用这个屏幕也特别爽。它的屏幕右下角有一个 HDRI 的按钮，它可以切换到观影模式，一般看电影的时候可以打开这个模式这个模式打开之后就你可以明显感觉到整个影片的色彩就来了，然后它还可以支持 HDR。 音效方面来说，它做的也很不错，它内置有一个 Trivolo 的音响，然后它有5种模式这个音效我觉得就不需要再另外去买音响了。我觉得唯一不足的是这个显示器它的高度什么都是固定的，所以位置也是固定的，就没有办法上下左右去调节。这个时候呢，我就又想到一个办法，上支架。我选的支架呢是艾格森。相信大家如果对就是支架有所了解的话，大家应该都知道这个品牌。它其实是一个美国的品牌，然后它就是支架的发明者和标准制定者，可以说是支架界的鼻祖，支架界的爱马仕，真的就是除了贵没有别的毛病了。首先呢，它的颜值就特别打动我，在我看来，就是支架几乎所有支架都是黑色的，然后有一些支架就是看起来特别笨重的感觉，但是这一款支架它就是又细又长，然后它整一个线条我觉得就是很优雅，然后我很喜欢它外观的设计。虽然这个支架看起来挺细的，但是它的承重完全没有毛病。查了一下，它几乎可以承载市面上几乎所有主流品牌的显示器。然后它有2种安装的方式，一个是桌架式，另外一个就是要打孔。所以为了不损伤桌面的话，我就选择了桌架式。安装的步骤也是超级方便，就我一个女生完全可以装起来，因为它打开包装的那一瞬间，它就已经是组装好了，所以它只要一头一尾给衔接上就好了。它的尾巴呢，只要安插在桌面上，然后拧一拧它下面的那个螺丝就可以了。另外一头呢，就是它那个4个头，它那个4个头的设计应该是可以匹配几乎所有的显示器的，对应上显示器扭一扭那个螺丝钉就也装好了，特别方便。它还有一个比较贴心的设计，就是它的支架下面有一个给你走线的一个空间。装上支架之后，你的屏幕就可以肆无忌惮的去游走了，对，上下左右360度都没有问题。你可以坐着看电脑，然后站着看电脑，躺着看电脑，你也可以把这个屏幕竖过来，都是没有问题。手感我觉得移动起来都是特别丝滑，真正的做到了松手就可以停稳。因为艾格森它有一个专利的技术叫恒力技术，相比起其他普通支架可能用的都是气压弹簧，恒力技术呢它是纯机械式的，所以它更加的稳定、安全，也更加耐用难怪它的质保都有10年。如果大家想一步到位的话，还是可以考虑一下艾格森。然后我的笔记本用的是苹果的 MacBook Pro，这款笔记本应该是我17年的时候买的，所以当时我还在上学，到现在上班之后，就它还一直陪着我，然后它又可以剪视频，又可以写代码，就用了这么多年下来，还是挺能打的。我买了一个立式的支架，平时电脑就可以立在那一边。然后我还有一个长这样的一个便携式的支架，如果想要有2个屏幕的话，就可以把电脑也立在主屏幕的边上，这样子就相当于是一个副屏使用。这个支架我觉得还是挺好用的，就它也特别便携，然后当时买的时候还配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小包，就这样放进去，平时也可以带出门。主要就是帮助把电脑抬起来，让我们的颈脖子不要就是太低着头去看电脑，我觉得这个还是挺有必要买一个的。然后我买的这个键盘是不是也挺好看的？它是IKBC 的一款应该是 C210，然后是一个机械键盘。其实我之前都没怎么用机械键盘，但是现在如果是在家办公的话，我觉得还是可以买一个，因为也不会影响到别人。然后买的是茶轴的，对，所以敲起来还是有一点声音的，但是也不会太夸张的那种声音，就还蛮有仪式感的。然后因为之前用的都是笔记本电脑嘛，然后就会有那个触摸的那块板子，但是如果把笔记本合起来的话，那块板子就没有了，所以很多苹果的手势我都不知道该怎么用了。然后本来想买鼠标的，但是后来想一想，还是买了一个苹果的这个 Magic Trackpad。这个 trackpad 呢，就其实就代替了之前笔记本电脑上的那个触摸板，我觉得还是挺好用的，就还是习惯了苹果的各种手势吧。我觉得苹果有很多手势都还挺方便的，就是操作起来就用习惯了，所以就又入了一个这个 trackpad。这个 trackpad 我觉得也是完全可以替代鼠标来用的。
然后就是如果你想要有一个整洁干净的桌面，那走线是一定要做的。买了一些小工具推荐给大家，我觉得还挺有用的。现在就是我桌面上完全看不到任何的线，因为我把线都藏在了桌面的下面。首先我买了一个小篮子，然后这个篮子可以贴在桌面的下面，然后那个上面我就放了一个排插，所以所有的走线都是走桌面的下面。然后我还买了一个线头的收纳，装在了我的桌子的右边。这个我觉得还是挺好用的，就是每一次你想要把什么，就是相对应你想要充电的时候，你就拔出那根线就可以充电了。然后充完电之后，你也可以把线再塞回去。对，所以就是乱七八糟的线不在桌面上之后，整一个桌面就会更加干净、更加清爽一些。然后其他有一些也是挺好用的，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呢，就是它是一个。就是也是走线的一个小工具吧，这个就是可以把它贴在墙上，然后你就可以规定你这个线是怎么走的，因为就是想把线走得整齐一些。对，这个是一个小的，然后还有这种魔术扎带，这种魔术扎带呢，就是如果你的线很长，你就可以把它绕起来，然后再用这个魔术扎带捆绑一下。对，就是这个作用。OK， 那最后就是桌面上的一些布置小物品。桌子和墙的那个角落，我会放一个小镜子，然后这个镜子也是偏 ins 风的那种风格。我觉得平时拍照也很好看，然后平时也可以时不时的照一照自己。镜子旁边呢，我放了一束花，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得出来，这是一束假花。真的花我觉得太麻烦了，可能真的花我也养不活，所以我买了一个假花，然后每天看到花心情也会好一些。右边呢放了一个小小的水晶灯，这个水晶灯超级梦幻。它有3个亮度可以调节，整一个搭配在一起，那个角落就可以特别出片吧。这个比碗小比杯子矮的陶瓷是我自己 DIY 做的，就是可以放一些小零件啊、笔之类的，放在桌上还挺配的。最后呢，就是放2个小可爱陪我一起上班。然后我的笔记本也会放在边上，最左边呢我还会放1桶水，就是提醒自己多喝水。然后我还买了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就是买了一个灯条，这个灯条也很便宜，就是我记得就30块钱1条吧。然后它的长度跟我的桌子的长度是一样的，所以我就把它贴在了桌面背后的这个边缘，晚上开灯的时候就特别有氛围感。最重要的是，它这个灯条是可以通过用手机来遥控，选择你喜欢的颜色，然后它有其他的模式，还可以根据音乐的起伏去跳动它的这个灯，然后还可以有渐变，乱七八糟的，反正就是蛮好玩的。我觉得这个反正也不贵，然后买一下增加整一个工作的氛围感，我还是觉得蛮有必要的。好啦，那以上就是我的全新办公桌分享，希望大家会喜欢我觉得就是经过我这一番折腾之后，我现在确实工作的心情都有一个好转了。然后我觉得如果大家跟我一样的话，对自己工作的环境有一点不满意，或者说不太喜欢自己的工作环境，也可以进行一些改造，然后给自己换一个工作的心情。OK， 那如果大家也有发现就是办公好物的话，记得给我评论告诉我，跟大家一起分享。那今天这一期视频就是这样了我就是今天提到的所有的物品，我都会就是把链接整理出来给大家，如果大家需要的话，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吧。那我们下一期再见喽！喜欢不要忘记给我点赞，我们下期再见，拜拜。